放假才来个下雨天。不用发愁的，我们去坂田的万科广场逛一下，它的设计室内室外兼备，下雨天都可以在室外的摊位看看。这里的室外摊位的货品挺特别的。是啊，无论室外或室内，那些商店的货品都是我们能随行随买的。而且这里有很多餐厅，也有电影院和卡拉 OK， 甚至打篮球都可以，小朋友也有玩的地方，连猫猫都可以来，怪不得这里这么多人，以后放假时下雨也不用愁了。